大家好，我是波卡多。之前整理了《暴走兄弟》续篇漫画《RR青春中学生篇》前半部的内容后，这次想要飙车，把《青春中学生篇》接续的后半部一次整理完。那么就话不多说，开始喽。这天，小豪他们去参加了四驱车大会。在大会结束时，突然有一名女子偶像团体的女社长乱入，抢走了麦克风，宣布偶像与四驱车混搭的比赛即将开始。而从这里就可以看得到，当初世界杯的选手也有来参加这场大会。听到这比赛的优胜能与少女偶像约会，小豪立马跟藤吉 J 组成一组去参加比赛。但由于少女偶像的魅力太大，美国队的布雷特、德国队的海尔、意大利队的卡罗也被队员拉进去参加比赛，因此久违的世界杯选手的四驱车比赛就这样展开了。在壁咚式的入场后，热血的四驱车赛才算正式开始。虽然小豪的新车强烈冲锋啊，用空气压缩弹的冲刺很抢眼，但其他人的车又变强，因此速度也都很惊人，所以小豪想要赢得比赛也不是那么容易。最后则是靠着小豪在更换了特制弹药真正的火药后，用出子弹火焰这个绝招，像是战斗机般高速喷射冲刺，然后还单边贴紧墙壁腾空，在弯道上冲刺，才最终一举获得冠军。但由于车速太猛，让在终点的女社长吓到不小心从高塔坠下，好险小豪及时救援，女社长才没事的。只是最后虽然小豪夺冠，但他的约会对象则是变成了少女偶像团体的女社长了。而下一个章节则是小烈去了美国留学后，过了半年再回到日本的故事。小烈这次回来还带了一名身材姣好、喜欢小烈，并且虽然有恐男症但对小烈免疫的美国千金莉迪亚回来，大伙看到了都有点傻眼。除此之外，小烈还将他带回家，而他的好表现也让喜爱小烈的千子出意大发，甚至晕倒。不过也因莉迪亚的缘故，让小豪想到只要莉迪亚跟小烈在一起成为一对的话，他就有机会跟千子在一起了。于是豪就灌输莉迪亚只要成为四驱车赛车手就让小烈刮目相看这个观念，还将强烈冲锋R借给了莉迪亚，两人就开始训练四驱车。隔天在小豪的提议下，小烈便用暴风晕速与使用强烈冲锋R的莉迪亚比赛四驱车。比赛期间，莉迪亚的好表现也让小烈肯定他已成为了合格的赛车手了。只是身为新手的莉迪亚为了得到小烈的更加关注，于是用尽全力，最后还使出了火焰喷射绝招，也使得强烈冲锋啊赢下了小烈的暴风音速。但由于是输给新手缘故，小烈受到相当大的打击。无论输的小烈开始埋头改造新车，看到此情况的千子就突然想到，如果是把莉迪亚跟小豪撮合在一起的话，他跟小烈就还有机会。于是为了想办法让他们两个在一起，千子就请莉迪亚跟小豪来到他家的四驱车跑道场地来进行特训。但小豪他们在四驱车的特训中，由于小豪的变态举动，使得莉迪亚想到他小时候不好的回忆，个性也因此变得疯狂了起来，并用强烈冲锋啊直接攻击小豪，并说着要打倒男人的这些话。正当他要再次攻击小豪时，小烈带着他的新车现身，一登场就阻止了莉迪亚操作的强烈冲锋啊。而这一台车就是小烈想起过往的车后所改造出来的全新前置马达四驱车宇宙音速。紧接着在千子将赛道改成罗马竞技场后，整场已经不像四驱车比赛了，反而像是超激烈战斗车的对战了。总之在一阵操作后，小烈便用宇宙音速阻止了莉迪亚所用的强烈冲锋啊，并且让他恢复了理智。另外莉迪亚也因为小豪最后为了不让他受伤在后面保护着他，成为了垫背，意外的治好他原本无法接触男性的恐男症了。只是最后小豪还是做了变态举动，也导致莉迪亚又开始疯狂的攻击他。那这章节就这样结束了，感觉就只是要带出小烈新车宇宙音速还有的故事呀。到了下一个章节，则是从北海道而来一名只要骑上摩托车就会尽全力奔跑的大姐姐萨拉。她为了寻找知道不停奔走意义的人，便从北海道英语龙的母亲口中找向了英语龙，并且在找到英语龙后，英语龙反而向她推荐小豪，告诉她见到小豪后大概就会明白奔走的意义了。而在不小心被坐在车子上小豪碰到胸部，因而找到小豪后，萨拉就借住在他家。在了解小豪过往四驱车赛车手的风光以及现在的状况，萨拉觉得小豪也没有什么特别之处，他并不明白像他这样的人怎么可能知道奔走意义的这个答案。而在看到小豪与小烈在用强烈冲锋啊以及宇宙音速比赛四驱车时，他在中途也拿出了英语龙借给他的鹰角剑 WX 白色版，加入了他们的比赛。由于跟英语龙有请教过四驱车，因此一上场就展现出漂亮的过弯及又快又稳的直线冲刺。比赛途中还顺便做出了自己的观察，点破了小豪其实是喜欢小纯的吧，搞得小豪是满脸通红。三台车比赛期间，萨拉还使出了人车合一，用出高难度的技巧超越了豪烈的车后，居然直接掉头，打算用三角剑正面冲向豪烈他们的车，并且萨拉还大喊着：“比起技术，更重要的是灵魂与灵魂的对决啊！”豪烈虽然有点吓到，但他们也不却步，
因此在高速下正面迎向三角剑。就在此时，萨拉又指示三角剑发出野兽般的攻击。好在豪烈的车最后有往旁边移动，才没造成三台车全部撞上损毁。结束后，萨拉流下了泪来，还带着邪魅的微笑，让众人留下困惑的表情。随后，他就独自的骑着摩托车狂奔去了，途中还差点撞向迎面而来的货车。在闪过货车后，他就哭了出来，喊着爸爸。由于萨拉突然的性情转变，让大伙觉得奇怪，于是就找来阿龙来说明。阿龙便告诉大伙，萨拉在他喝醉酒后，从他口中所说出来的是，原来萨拉小时候，他的爸爸因为要保护他，结果反而被货车撞，失去了生命。而由于父亲死亡的负罪感，才导致他似乎有无意识的在寻死。从此可知，萨拉根本就是为了死才不停的奔走的。听完之后，小豪便决定要帮助萨拉。隔天，因为小豪决定再与萨拉再比一场四驱车，大伙便前往了废弃山道的下坡场地。小豪还对萨拉说，如果他赢的话，就会告诉他奔走的意义。而这场比赛，小豪是用强烈冲锋啊，萨拉则是还是用跟阿龙借来的三角剑 WX 白色版。比赛开始，由于是下坡跑道，所以冲刺十分激烈。两人则是一人骑着摩托车，一人骑着脚踏车在后方跟着。比赛期间，萨拉的内心深处则因为过往的悲伤与愤怒，又引出了他想要破坏的冲动，使得比赛期间三角剑则会开始攻击，强烈冲锋啊。最后则是萨拉在想起害死父亲的罪恶感后，差点冲向了悬崖之际，小豪却拼了命的救下他，并用东风龙卷风以及自己的舍命相救，也救下三角剑后，萨拉才想起他爸爸当年救完他后是微笑的看着他才走的。此时他才了解，一直缠着自己的其实都是他内心制造出来的怪物，而非他父亲。心结也因此打开了，他终于了解他以前奔走的只是无谓的追求死亡而已，而他的父亲并没有给过他这种期望。最终小豪也提出了他对奔走的意义，那就是为了看到那一幅光景而一直奔走着，朝着那个红色的地平线。只是傻眼的是，他看到的那光景竟然是像胸部的山峰，也让大伙整个无言。最后就在告别萨拉后，暴走兄弟啊青春中学生篇就告一段落了。那终于一口气整理完暴走兄弟啊的青春中学生篇了。说实在，其实这篇章的后半段小豪还有很多变态举动以及行为，但由于碍于尺度的关系，这边就简单的带过。总之这篇章呢，虽然有出现了很多新的四驱车，又让以前的角色一一登场，不过个人还是觉得以前的故事好像更精彩。那这次整理暴走兄弟青春中学生篇中，不晓得有没有哪一个角色的变化让你印象最深刻呢？都欢迎留言跟我说。那我是波卡多，喜欢我影片欢迎分享或订阅。那波卡影片就下次见喽。最后来补充一下暴走兄弟啊大人篇的短篇番外篇，这是成年的小豪与他儿子小易搭乘着飞翼冲锋的时光机穿越时空，来到了暴走兄弟无印的时间，遇到了小时候的小豪后，成人的小豪与小易就冲向前。在聊天中，小豪也才知道他以后会成为 F1 赛车手，因此十分兴奋，但也好奇他们到底从未来过来是要做什么呢？成年的小豪与他儿子小易讲了一阵子后，便回答当然是要四驱车对决啦。小时候的小豪立马答应，让一旁小烈吐槽小豪长大后还是老样子呢。小春也在一旁吐槽，只是突然又有一台时光机出现，来的人居然是成年的小烈跟小纯，并且两人看到小豪他们后也是立即吐槽小豪还是老样子，台词跟刚才小时候的自己说的几乎一样，也让一旁的小时候的小烈跟小纯发现自己也没变后感到有些傻眼了。